Go! Oh no!喂，你好。你好，我的遥控车坏了。好的。Okay! 你好，我的房子倒了。好的，马上来。修好了，谢谢，拜拜。Oh no! 车修好了，拜拜。啊，好饿呀！哦，有啦！我还有个桃子。OK， 搞定。今天要做什么呢？哦，我们做火锅吧。
OK， 我们等它熟就好啦。哇！着火啦！你要乖乖哟，我要去睡觉喽。OK。那猪是怎么穿牛的衣服？明宇，今年是牛年，当然要穿牛的衣服啦。今年是榴莲，我出去看看。哇，他们有新衣服！哇，他们有金色的脚尖。我要跟我的朋友打电话。1+1等于几？2+2等于几？哇，今天又来我们家了，你们快过来看看。好的，好的，马上来。真的吗？我马上来。啊，马上到，马上到。我想抱一下他。我也想抱抱。哇，好好看呐！我也要抱，我也要抱。哇，好好看啊！哇，好好看！哇，你有牛角。哇！祝大家新春大吉！
彤彤，今天我们来到了农业园，听说里面很好玩哟，走吧。哇，姐姐，那里有鸭子。姐姐，这是我们平常吃的青菜吗？哇，姐姐，那里有个好大的海盗船呀！哦，哇，那里有小乌龟。叔叔，我要一个兔子的棉花糖。Okay. 谢谢叔叔。哇，我的兔子棉花糖好可爱。姐姐，这是白天鹅吗？哇，这里还有黑天鹅。哦，姐姐，孔雀的羽毛打开了。哦，姐姐，孔雀有白色的吗？好，哇，那里有牛牛，好可爱。姐姐，我想乘个大风车。Let's go。今天我们就玩到这里了，拜拜。Okay. Okay. Ừ. 你好，我需要一辆新货车。好的，我马上到。Let's go。嗨，新货车送来了，好的，谢谢，拜拜。
什么？我要一辆大一点的车。我还要一辆更大的车。没有了。好饿呀！OK。Perfect。吃饱了。地板太硬了。我知道了。你好，我要加油。好的，请稍等。185元。好的。哇！拜拜。拜拜。你好，我要加93。好的，请稍等。原味200元。好的。拜拜。谢谢，拜拜。OK。这个车没油了。你好，我的车需要拖走。好的，我马上过来。OK。
加油。好的，请稍等。邮费300。好的。哇，谢谢，拜拜。拜拜。米雨，我想吃你的饼干。不行不行！哼，小气鬼。怎么在我头上？好神奇呀！米雨，我买了新相机，我给你拍照好吗？好呀。这是什么东西？这不是晶晶姐姐的犄角吗？怎么会在我头上呢？是谁跟我的项链？是谁？美雨，我们再拍一些照片吧。好呀。谁给我戴着假发？啊！我变成什么了？哼，一定是菲菲姐姐搞的鬼。What？ Oh no！ 吓死我了！这是草莓的衣服，又变成西瓜了。OK。卖水果啦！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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你好，我要买2个草莓，帮我送到那个地方。好的。我的钱不见了！米雨，发生什么事
小东，别跑！快跑！跑不了了。哼，跟我走。哦，拜拜，拜拜。Oh no! Oh no! Huh. 洋洋，我需要帮助。好的，马上来。哦，好的，没问题。OK。Oh no!